音效在剪辑中的使用。第一期，我们使用的剪映里有海量的音效，剪辑中恰当的使用音效，能够增强画面的真实感。利用音效使整个画面表现力更强，视频也会立马提升档次。那么今天我就来讲一下文字和音效的搭配。这里我一共给大家总结出10个文字和音效的搭配方案。视频的最后给大家讲一个音效在使用中的特例，如何根据入场音效做出匹配出场效果的尾音音效。今天你能刷到我的视频，赞你这里可以不点，但这个视频你一定要收藏一下，以后文字剪辑的时候你一定会用得上。第一个文字和音效的搭配效果，打开剪映，我用黑色做背景，添加文字后，这里为了使文字入场效果更加高级，我想让文字和音效分别从左右入场。音效的入场动画我选择向左滑动，文字的入场动画选择向右滑动。这里的动画时长我都调整为 0.3 秒。那根据文案的需要，我们再添加一个贴纸，在贴纸页面我们搜索剪映，然后点动画，入场动画添加一个弹入。这里整体文字的排版确定之后，我们根据文字动画的特征添加合适的音效。首先给贴纸添加音效，它的入场动画是弹入，它是直接弹入的效果，会给我们一种视觉上的冲击。那么音效这里我就搜索冲击波，我就选择这个2秒的冲击波音效。视听音效和贴纸入场动画同步后，文字的效果是向左向右滑动。我已经缩短了这个动画的时长，它现在是快速的入场。那我们在这里音效就搜索飞刀，用这个飞刀嗖的一声，点击使用，然后再复制这个音效，试听后把音效对上这个文字动画的效果，我们来看看效果。接下来我就把日常积累的10种常用的文字动画和音效的搭配方案分享给你，你一定要记得收藏，下次你在剪辑文字的时候一定会用得上的。第一个，弹入入场效果，音效选择冲击波音效。第二个，向右向左滑动，音效选择飞刀嗖的一声。第三个，拖尾入场效果，音效选择波浪刷过。第四个，逐字旋入效果，音效选择缓慢的混响旋风，再加一个发射声。第五个，向下飞入效果，音效我们添加放下东西声，再添加一个放下物品。第六个，旋入入场效果，添加音效物体旋转声，再加上一个挥动棍子的音效。第七个，模糊入场效果，添加音效卡翻转9，再加一个电流声。第8个，打字机入场效果，选择音效键盘敲击声2。第9个，故障打字机入场效果，添加音效胶卷过卷声，再加一个胶卷过卷声，需要错位摆放。第10个，翻动入场效果，音效选择快速翻页。这些文字的效果配合音效，在操作上大多数都是没有什么难点的，只有最后一个翻动的入场效果，它还是比较复杂一点。那如果我们单一添加一个翻页的音效，感觉上不是很完美，音效的尾音有点和动画对不上点。那下面我就教你如何制作翻页音效的结束尾音音效。这里文字动画我们完成之后，添加快速翻页的音效。音效添加完成后，我们这里先导出视频，导出完成后，你这里不要点完成，直接点击返回，回到编辑页面，然后添加画中画，把刚才导出的音效视频添加进来，点亮画中画轨道，工具栏点倒放，倒放处理完成之后，把它的音频分离出来。那这时候的这个音效就变成了一个翻页的倒放的音效。我们剪辑音频，留下需要的后面这一部分做结束音，那这样效果就更加完美了。关注我，分享更多的剪辑思维和剪辑技巧，我们下期再见。